这样子帮我玩的那个。好好好，那我们现在练习一下吗？好好好，来，我注意哦。谁来 Kego？ 然后这是什么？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看过公式的《谁来晚餐》？对，大概类似的味道。所以我们在这两天呢，分别请到了四位在开源文化、在资料科学非常优秀的女性，然后来这边跟大家聊聊天。哎，叶，你要开你的声音？哦，好，开我的声音吗？啊，曝光了！啊，怎么办？大家闭上眼睛，大家闭上眼睛，不准看，看人家排名不算。没关系啊，我们快。好，有没有？对，我们找到了四位非常优秀女性来这边跟大家互动，然后这些人呢，就是你看到有国内有国外，然后横跨产官学三界，所以绝对值得大家期待。那大家如果不想错过，记得这些时间要在现场。好。那首先我们来先介绍我们今天的开场嘉宾 Number One， 那他是谁呢？给大家一个提示，他自称是公民骇客。嗯，这样够了吗？好，那他也说他是地球公民。那他是一位在开源文化圈非常有名的一位女性，那他贡献过非常多的开源专案，比方说像 GDB 的萌点或是 B 台湾，而且他还是台湾第一位行政院的数位政务委员。所以答对谁了？副嘴。好、哦、好，那让我们欢迎唐凤。好，那我们请唐凤先跟大家说声嗨。哎，这个声音好像有点小，我们调整一下哦。好，那谢唐委员。那我们也有一个现场的特别方式要跟你 say 好 say hi 问好。好，大家准备好了，镜头在那边哦，镜头在这边。好，准备好，一二三，好了好了 ，OK OK， 好，真的是非常谢谢唐凤，就是播控来这边跟大家。大家聊聊天。好，那首先呢，我就先代表大家跟你就是问声好。那唐凤，最近好吗？在忙一些什么呢？我现在在宿舍，然后周六的时间通常就是一直录影，就是录下一个礼拜所有要我去致辞，但是我没有办法去的地方，就是批次处理。好，那其实我们从新闻上都有看到，就是唐凤最近都有在进行一些所谓的数位专案嘛。那能不能跟大家介绍一下你现在手上忙的专案，大概都在做些什么呢？下个礼拜会 launch 的大概有两个，一个是叫做 Rescue Action by You， 青年拯救政府网站计划。然后那是一个就是让学生在公部门实习，那以前实习都要到办公室，就只能一两个人。那我们现在因为有电传劳动，所以我们就说服清华署说大家可以在家里实习，所以第一批可能比较少，大概15个人，然后就是请大家用 Soft Labs 啊，开 Safari 啊，开这些东西，去把那些只有 IE 可能会用的网站通通找出来，然后找出解决办法之类，这是一个算是 Crowdsource 动包的网站。那另外一个比较是科技部在做的就是 Brain Challenge， 可能会挑一些 AI 里面的题目，然后邀请大家来解决。第一个应该是终于十点的时候的话，那当然接下来一两个礼拜都会开始有讯息出来。好，谢谢。Hello， 好，听起来还蛮有趣的。那我想问说，那我们有没有机会帮上一点忙？比方说像我们是Lady台北嘛，然后在这边人大家都是喜欢玩资料科学的人。那其实我们本来就是只是要培育就是女性的资料科学家，不过如果有机会就是。为国家有贡献的话，肯定不错。所以你觉得我们这样的组织有没有机会在你的数位专案里面就是出点力？有啊，因为其实，Sorry， 有点那个。好的，好的。
有点 lag， 这样听得到吗？现在好。OK， 对啊，因为其实我们做 crowdsourcing 已经很久了，那但是 crowdsourcing 之前，好像监察院的那个视觉识别用人眼做 ODR 之类，之前要么就全部人做，要么就全部机器做。那我们现在就是想要结合机器结合跟人的互审，那这个中间会有相当多 data pipeline 需要做，所以对啊，感兴趣的话可以跟我们聊一聊。好啊好，那个感兴趣的等一下就是私下联络，那我们可以就跟唐梦有一个合作。好，那接下来因为时间有限，那我其实特别希望可以跟唐梦聊聊关于性别这个话题，那关于女性。那其实我在准备这个访纲的时候，我一直还蛮犹豫说我到底能不能用女性来称呼你，因为你其实在其他访谈没有提到说你觉得自己是性别流动者。那我觉得其实说不定正因为这样，所以我们特别适合跟你聊这个话题，因为这两种角色男生女生都曾经都在你的身上，所以我就想问一问，就是你怎么看就是这些女性的技术社群的功能。我举个例子来说，比方说我们在办 RLAD 的时候，常常会有人就质疑我们说，哎，为什么你们活动你要限女性。那对我们来说，就是其实我们本意是要培植女性的少数，可是有些人会觉得说，你这样是不是在强调性别差异化？那我不知道，就是唐凤你怎么看这个问题？哎，那没有人质疑你们说这个为什么认定 R， 这个都是会写思维啊？从来没有人质疑过为什么只有写 R。对啊，因为有其他写 Python 的、啊、然后有写 R 的、啊、然后有写就是 Swift 的、啊、对啊，没有耶、欸、就是 R Lady 台北，没有人质疑说为什么你放在台北，为什么你们写啊，但是只有人质疑说、欸、为什么是 Ladies。 对，这是一个好像是很好问题。对啊，可是我意思说，像在台北原因，其实我之前办很多技术活动都被质疑为什么是办在台北，这个我被质疑的反而比较这是最多的啊，在三个里面。所以后来我们就想很多方式，透过视讯啊之类。可是现在的这样子的技术，其实你要把两通电完全连在一起，还是很昂贵的。所以后来就是用巡回的方式，像我现在做的社会企业，就是等于在四个地点所以轮流去。那这个就是很明显的，为什么要限定在这一地方？那大家在一起有一个 focus 叫生产力。那同样就是说限定 R 也是因为说，如果来一个就是开个枪。然后这个有些 assembly 的跑来了，有 Arduino 这个特色性的跑来了，那这样子就大家就当然可以互相学习，可是就比较难就像 focus 的做事情。所以我自己是这样觉得啊，就是说就像学语言是可以，就是一次学很多个，那就像台北台南或高雄可以就是跑。那我觉得 ladies 这个部分，它就是要做是一个 focus， 那这个 focus 你要说开除性，好比方说Hello， 目前好像又有一点那个，怎么办？又模拟到这个状况。Hello， 哎，还是唐凤，你现在听得到吗？你要不要再重新打进来一次？哎呦，好了，好，那你前情提要，我们大家刚听到说，就是要 focus 在 ladies， 然后三创了网路。Hello， 好吧，现在我们就耐心等待，我不好一阵一阵。哦，好，那趁现在那个的时候，等一下我们会开放就是提问的时间，所以大家如果有问题想要跟唐凤做互动的话，可以现在准备一下。好，刚刚是唐凤麦前提要，刚刚讲到就是还蛮顺的，现在太好了。对，刚刚你讲到就是 focus 在 baby 这个部分，到底这个排他性要做到怎么样子，然后我们就停下来了。哦，对啊，就说对每个社群它的排他性是不一样的嘛，就像。如果你叫 R Ladies， 但有人来说我真的只会 Swift 啊，那你是让他就开始去 Swift 呢，还是你就有人去带他去 R 呢，还是怎么样呢？我觉得是每个社区可以自己讨论的事情啊。
但是我觉得有一个 focus 是非常好的，所以我会觉得说你 focus 在 R 跟 Lady 或者在台北上面，它在各式上面更有一个就是创作的空间。那至于这三个就是被质疑的时候社群要怎么回应，我觉得大家一起讨论就可以了。好，谢谢唐凤。好，那接下来呢，下一个问题是你觉得女性这个角色在教科学或者说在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发生前的吗？我是这样觉得，就是说现在就是我们说资讯科学其实已经不是只是大家关在实验室里面处理资料，那绝大部分的时候你要处理的是人跟机器中间怎么样互动，然后我用什么样的方式这个彼此这个一起学习等等。也就是说越来越多工作它不是一个人能够做的，那需要很多人在一起才能够做，那这种就是协同合作这种 soft skills 这样子，我们需要跟我们工作的 user 或者是跟我们处理的对象尽可能 diverse 的那样子合作的人。简单来讲就是说，如果你处理的资料集里面全部台湾的人都有，可是你知道这个台北的人处理那这样制作出来的不管是演算法还是这个多元化组织法都会有问题。那所以同样的道理就是说，我觉得我们自己在阳台的设计上面至少要跟我们会处理的那个资料是一样在的，或至少拿这个当做目标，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好，谢谢唐凤。那最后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跟现场的大家说呢？我比较想听大家。好，那我们还有点时间，我们来开放现场提问。好，那个有问题的举手。哎，好了。双脚怎么样？哎，你来前面好，让他看一下你。看一下我。对啊，看你要去那个有广角效果的那一边，还是来我这边？嗨。那我在跟大家对话吗？也太奇妙。我想要，因为我在唐委员进政院之前，其实曾经在一个那个 Aaron 的纪录片上面有听过唐委员就是分享。那我其实那时候蛮讶异，就是唐委员在讲任何的事情，不管是在讲 Aaron 受到的不公不义，还是在讲我们在资料开放这一块，即便是这么多负面的情绪，但唐委员都可以用很平稳的情绪去看待跟冷静分析。那再加上唐委员进到政院之后，一定会有非常多的乡民，跟就是一些民间的人，他们不了解唐委员在里面做什么，有很多奇奇怪怪的评论。那想请问唐委员，大家怎么去看待这些负面的，然后直指于你的一些评论，然后并且可以化险为夷这样？好的问题，我想这个。怎么样都可以拿来当能量用，可以不但可以用来发电啊，用来也是可以发电的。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其实不管是正面还是负面的情绪，它都是表示就是这个人觉得某件事情很重要。那如果我也觉得那件事很重要的话，我就把它当做一个对话的机会。也就是说，其实不管情绪是怎么样，就是刚刚讲的一个 focus。即使一个人说他非常非常讨厌啊，非常非常讨厌什么。那为什么他讨厌这件事情，还是讨厌别人呢？对不对？这样子你就跟他有一个对话的一个空间。所以，其实我们说同温层里面，并不是大家对同样的事情，都有一致的感受，而是说大家都关注同样的事情，那叫做同温层。所以我其实是很真心，就是我不管现在做什么事情，大家这个不管 PhD 是正的还是负的，PhD 也是可以是负的，就是有一个 focus。那不管他们情绪怎么样，至少这个意思就是说。但是我的 DA 啊，我在讲关于这件事情的时候，他会花力气来注意。那反正我们只要做一堆这个类似刚刚讲到的，就是让任何有注意的人都可以有贡献，然后每个人的贡献没有办法互相比较这样子的贡献。那这样子其实我觉得就很好，因为其实对于同样的事实会有不同感受，就是非常正常的一件事情，我其实不会给。好，谢谢。好，有没有其他人有问题啊？好，那你来。谢谢，站在拐角镜前面，然后先自报姓名。嗨 ，Hello。你是麦克风没打开啊？嗨，
嗨，还有你好，我是如一，嗨，唐胜伟，好。好，我想问，有别于刚刚那个太深奥的问题，我是想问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就是说，哎，你有打过 Kaggle 吗？嗯，那个你们邀我之后，我有上去看。太好了，然后我想说，请你就是讲几句鼓励我们现场啊 ，Let's Taipei 就是参赛者讲几句激励他们的话，这样子，谢谢。OK， 我看了一些看过的题目，我觉得其实他的学习曲线比起我以前在学就是 data science 的时候，实在是缓了非常非常多。也就是说以前是一个非常几乎有点像攀岩那样，就是说你要先花非常多的力气去做前期准备，然后去当时连那个国家上面那些东西都没有，所以就是要看就是纸本的书，然后做非常多的前期准备，然后这个。就是第一题就已经很难，然后所以就是要有相当大的心理勇气，可能要透过一整个礼拜的时间才能开始做。那当然十年过去了，这个大家看现在状态完全不一样，它这个坡就是有点像儿童乐园溜滑梯那么，那么平顺，就是说你可以甚至是就是踏上一两步，然后待在那边，然后在那边就会有很多就是相关的朋友，然后你会看到一堆漂亮的带带啊。类似的事情的，大家可以一起工作。那我觉得这一点是特别好的，就是说，因为如果一开始不会太熟的话，那就像攀岩攀不上的话就掉下来。但是像现在就是坡是这么缓的情况下，其实你不管在哪个坡，你都可以在那个地方形成一个同温层，然后去处理那个难度的东西。所以我觉得他的经验就一直都是正向或成长的经验，他比较不是麻痹的经验。当然，除非你给自己这样就是越级打出来的挑战，但我的意思。他可以一直保持在一个随时都可以做出一点点这个，我们在教学理论上叫小阶梯的情况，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放松，然后这个就是交朋友的一个借口，然后怎么样就都可以交到朋友。我觉得现在这个学习环境真的是比起几年前好太多。好，好，非常棒。好啦，那个我们好像应该还有一个问题的空间，有没有人问题？难得哦，那个 thank you， 哎呦，来，你这样还这一次不是装脚，前面两个都是，你要讲出来，我要讲出来的，我讲出来，为什么讲出来？第一个 organic， 有趣的，唐凤伟您好，我现在有点紧张，就是您刚刚有说到协作平台这个部分啊，不过对于台湾的这个企业，大部分还是一个人。独打跟少数人独打成一个团体，那我想请问，就是您可以跟我们分享您建制整个协作平台，然后团队合作的经验与一些困难点，然后跟我们分享吗？很好问题。我想协作跟合作其实不一样，对我来讲啊，就是说合作 collaboration 是大家先彼此认识，然后去一起做某件事情。那协作 collaboration 是说我们先一起做某件事情，再彼此认识。我觉得它是有这样子一个差别。像你在那个 GitHub 上面开一个issue，或者是说你在线上约几个人，其实事前大家可以是不认识的，或者甚至是你就把你想要做的事情丢在那边，然后有人想要做的时候再来联络你。那像这样子的模式，其实在就是有网络社群以前，其实是上一辈的朋友没有办法想象的。上一辈的朋友通常都觉得是说，我们需要先认识一个人，先就是大家一起吃个饭啊，先怎么样才能够一起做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大家做事情的方法其实有相当大的改变。那要怎么样相信陌生人，这是一个，这其实不是一个技术问题，是一个心态问题。就从我的角度来看，反正你隔着屏幕也打招呼，然后这个毕业率是低的，我都有一套处理方法。所以其实就是说隔着屏幕完全没有打伤的。那在这样的情况下，我就会觉得是说那我只要我花的心力跟对方花的注意力是对称的，那这样子的话对两边都有好处，这样子就可以协作。那当然，如果对方是完全是 automated bot， 然后只是来消耗我注意力，那另当别论。但是只要确定就是屏幕另外一端的人他有付出对等注意力，我觉得就可以跟完全不认识的陌生人去协作。那这个其实在就是整个开源社群里面，在 Linux 这个 project 长大以前，其实很少人。相信这件事情能够大规模的做，在 Linux 之前，很多都是就是一个人带着团队，然后大家先
他的 vision， 然后跟他合作。可是 Linux 就证明说不是这样的，而是一大堆彼此竞争的大公司，无论如何还是可以放几个人，然后一起各自开发各自的东西，但只要不太冲突，就可以一直 merge 一直 merge 在一起。所以我觉得是说这个东西，不是能够用讲的或者用教的，就是你要在这种社群里面混，或维基百科社群之类混足够久了，然后突然之间有一天就会开窍，就是说啊，这个相信陌生人其实很容易的一件事情。谢谢。好哦，谢谢唐委员。哎，谢谢这位提问者。好哦，其实还有三分钟，但是我觉得再卡一个问题可能会有一点点赶，所以。就今天谢谢唐委员来这边跟大家互动。阿光，再一次吗？阿光，你要再一次吗？要，再用一次。我忘了，忘记。然后再一次哦。好，预备，耶！好，谢谢唐委员，拜拜，谢谢大家，下次再见。哦，好，拜拜。我们谢谢燕帮我们就是 hold 住航空，我们那时候不是你知道 hold 住一直那种，就是因为我们实在是很紧张，然后是要叫，因为航空是我的偶像，然后就是那时候在安排，就是谁要跟航空对话，谁要跟航空对话，大家就说哦，我不要，大家都害怕，所以燕就跳出来，所以接下来还有很多个就是神秘嘉宾，燕还是要帮我们 hold 住这些嘉宾。那我们现在呢？刚刚就是很精彩的对谈之后，哎，志工们已经坐在后面，是不是？没有，可以。好，我们接下来到大家最期待的时候了，就是我们要进入 Kigo 的世界了。好，那在大家其实都还不知道我们这道题什么题目哈，就是我们这一次呢，当然不能让你先知道啊，你们偷脸怎么办？所以我们这次特别挑了一个比较适合两天一夜，然后不用太难的资料格式。然后还有就是可能 dataset 也没有那么大，大家都跑得动的。那我们现在就请这一次的资料小组的组长 Christian 来介绍一下这次的题目。给大家鼓掌。好，大家好，我是 Christian， 然后我就负责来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这次比赛的题目这样子。好，那就是想要问一下大家，你知道 Kaggle 吗？然后你都已经来，应该